谁啊？你来我家干嘛？你家？城主？丹木藤，你复活了，丹木藤。我叫丹木。你说你认识我，有什么证据？那便是证据。你弹车是我吹过的，你忘了？嗯。你我。你屁股上面有我留下的三颗痣。看到了吧？你现在信了没？还不放我下来？我腿都夹断了。呆子，胆儿肥了你！当初追我的时候，说什么我是你眼中唯一的色彩，结果呢，刚复活就让我挂彩，还说什么要守护我一辈子呢？叶老头呢？他到底把你怎么了？别拽了，这是我新发明的七巧锁，你是拽不开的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投降。疼吗？